天小小鸟出生第8天，然后呢，窝里面已经没有小小鸟了，2只飞走了，剩下这一只小小鸟站在树枝上，它不敢飞走。然后呢，鸟妈妈还有鸟爸爸在旁边一直叫，那个叫声就是在叫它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勇敢的飞出来。这是鸟妈妈的声音。可是这只小小鸟还是不敢飞，加油加油！鸟妈妈一直催它，勇敢一点，飞吧飞吧！